要想带走我的弟子，你九天尊还没那资格。声音一落，当九天尊看清来者时，他直接就被惊得失声叫道：药尘，你实力竟然恢复了！在他前方，药老没有了以前那种虚幻，而是一副真实的躯体，并且药老周身那满溢的可怕气息，令九天尊都感到心颤。见到药老复活成功，萧炎立马涌上一抹惊喜之色。如今的药老气息极度恐怖，即便是九天尊以及当日的黑晴都无法与之相比，甚至这股气息也是萧炎这些年来见过的最强者。在天空之上，药老盛气凌人。九天尊，今日魂殿大肆来犯，你更是伤我唯一弟子，这份债总要还才是。闻言，九天尊面色一冷，你不过刚复活而已，实力还未稳固，真当本尊惧你不成？语落，九天尊凝出一头寒冰巨兽，对着前者暴冲而去。见状，药老随手一握，那巨兽瞬间就被空间之力拦腰截断。而后，药老又对着九天尊隔空一轰，顿时，一只空间巨手轰然对着九天尊落下。望着攻击，九天尊心头泛起了极度危险的感觉，当下他也急速聚成一道庞大的水罩抵挡。咔嚓一声，水罩破裂，九天尊被震退100米，其体内还出现了一些伤势。而天空上这等壮观的战斗，自然也吸引了星界外强者的目光。那人是药尊者药尘，他居然还真的活着。不少人对视一眼，眼神皆有些复杂。药尊者重现中州，这无疑是重大新闻，加之他当年第一炼药师的名头，即便丹塔的3位巨头也比不上他的影响力。望着那竟占上风的药老，萧炎暗自窃喜。在其他战区，天妖魁与黑天尊相战还是略微勉强，而青林在借用远古天蛇的力量后，他与白天尊的战斗完全不落下风。至于星陨阁的普通弟子，他们则死伤最多。就在萧炎皱眉间，天空上的药老似是有感应般，他当下便一巴掌对着黑白天尊砸了过去。当当当，激战正酣的黑白天尊突然就被可怕的空间之力轰得口吐老血，身体还倒飞进林海，生死不详。紧接着，药老又是对着下方啪啪几下，那些魂殿尊老护法顷刻间便被空间巨手拍成了血雾。见到魂殿损失如此惨重，九天尊急忙打开空间玉简，旋即八天尊便从空间裂缝中缓缓走出。老九，对付一个星陨阁还需召本尊前来吗？语落，九天尊连忙让他看清楚对手是谁。闻言，当八天尊看到药老成功复活时，其身形不由一颤。当初他就因为惜败于药尘而耿耿于怀，如今再见也该找点场子回来了。瞧得老对手出现，药老眉头也是一抖。九天尊与八天尊皆是魂殿中地位极高的人物，而他们两个旗帜就足以证明魂殿也做了充分的准备。不久，九天尊与八天尊便开始酝酿联手一击。在他们看来，药老刚复活，其实力定然难以稳定到巅峰状态，而他们的合力一击，即便九星斗尊都能一战。冷哼一声，九天尊与八天尊的斗气融合成了一个巨大的冰球。冰球成型，两大天尊顿时涌上一抹苍白，显然这等攻击消耗了他们不少力量。在另一边，萧炎与风尊者等人皆是一脸凝重，因为冰球蕴含的能量恐怕足以将整个星陨山脉夷为平地。至于药老，他面色依旧毫无波动，仿佛那冰球根本不存在一般。瞧得药老这副神态，九天尊冷笑一声，哼，你就装吧，我倒要看看你能逞强到何时。而后八九天尊一口精血喷在冰球上，旋即他俩猛地一推，那冰球便对着药老呼啸而去。见攻击飞来，药老缓缓抬起手掌，停！轻喝一落，那高速旋转的冰球陡然凝固。突如其来的一幕令得八九天尊一脸呆滞，他们联手的全力一击，即便斗尊巅峰也不可能说停就停吧。而后药老平淡如水的声音响彻天际，如今的我的确不能发挥10成之力，但是对付你们倒是绰绰有余，因为现在的我并非是斗尊巅峰，而是半圣。简简单单的2个字，却如同怒雷般在八九天尊耳边炸响。半圣一直都是他们梦寐以求，但不论如何努力，却始终无法踏足这个层次。在另一边，萧炎与风尊者等人则是一抹狂喜之色。半圣虽然有个半字，但不管怎样，只要与圣字沾边的，便代表了这片天地的绝对巅峰。更何况药老还有大陆第一炼药师的名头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明白星陨阁要大兴了。在天空之上，药老瞥了一眼八九天尊后，便轻轻一把将冰球捏爆。哗嚓一声，冰球破碎，八九天尊也受到了波及，当下几口老血便暴涌而出。剧烈的咳嗽几声，八天尊擦去嘴角血迹，他满眼都是惊惧与不甘。而九天尊则是迅速回过神来，在半圣面前，他们再不走，可能要搭上自己的老命。当下他便撕开空间裂痕，让八天尊与他一同逃命要紧。
见得敌方开溜，药老对着空间裂缝狠狠一握。既然来了，总是要留下点什么吧。语罢，一股可怕劲风穿透空间，击在八九天尊身上，令得他俩又好一阵喷血。而后，九天尊的咆哮声自隧道内传递而出：“药尘，你等着，我魂殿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”听闻，药老微微一笑，进入半圣，他也算是踏足了大陆的巅峰层次。现在的他可不再是当年的药尊者，或许得称他为药圣者药尘。大战落幕，药老转身来到萧炎身旁。虽然星陨阁最后胜了，但阁内弟子也有不小的伤亡。望着星界内的狼藉，药老轻叹一声：若非他刚进入半圣，根基不稳，那九天尊二人定然要丧命于此。此刻，风尊者、小医仙等人也迅速掠来。如今星陨阁有一位半圣坐镇，想必魂殿也不敢轻易来犯，毕竟魂殿的半圣强者可不是那么容易请动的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中州也因为星陨阁出了一名半圣而震动起来，再加上药老第一炼药师的名头，众多与药老与风尊者有救的强者纷纷接受邀请，成为了星陨阁的客卿长老。而在星陨阁广招强者热闹的不行时，萧炎却并未过多掺和，他素来不喜应酬之事，因此在魂殿退去后，他便默默选择了闭关。他明白，以他如今2星斗尊的实力，还并不足以有真正与魂殿抗衡的资格。不知不觉，在一座石塔之顶，修炼中的萧炎终于徐徐睁开了双眸。醒了吗？突然，一道慈和的笑声响起，只见药老已然在一旁的石窗处负手而立。见状，萧炎急忙起身行礼：“老师，你怎么来了呀？”药老听完轻笑道：“那些事风老头比较擅长，我与你一样都不喜这种事。不过吃了上次的亏，这次再不喜也要建立个足够强的势力才行。”闻言，萧炎似是想到了什么，他将手指上的漆黑戒指递给了药老：“老师，如今您已再度重生，这东西也该物归原主了。”接过戒指，药老也露出一抹怀念之色。老师毕生所学全留在这枚戒指之中，如今想必你已经习会了10之8九，留着也的确没太大的作用。不过这个东西确实对你有很大用处。语落，药老轻轻一点，古灵冷火便袅袅升起。你修炼了焚诀，一火对你更加重要。如今我进入了半圣，这古灵冷火对我已无大用。见状，萧炎一怔，一火对于炼药师来说，那绝对是炼丹利器。即便药老成为了半圣，这古灵冷火也依旧是如虎添翼。呆愣一会，萧炎摇摇头道：“老师就不要诓我了，这古灵冷火我可不能要。”闻言，药老无奈地摇头，这小子果然不再是当年的愣头青。不过这也未能打消他的念头，他当下也不理会萧炎，手指轻点在古灵冷火之上，顿时后者便剧烈地颤抖而起。半晌后，火焰归于平静，而药老的面色却是涌上一抹苍白。小家伙，这古灵冷火的灵魂印记已被我清除，不过它被我炼化多年，还是会对你产生不小的抗性，因此你温养一段时间再炼化吞噬。语落，药老屈指一弹，那森白火焰便掠向萧炎。见药老如此坚决，萧炎眼眶微微泛红。这古灵冷火是相伴老师最久的东西，如今为了自己，他竟亲手抹除了古灵冷火的灵魂印记。片刻后，萧炎也不再推辞，他将一缕灵魂印记侵入了森白火焰，而后再将此火收入体内温养，待得他将来抗拒消散时再炼化吞噬。此事完毕，药老突然面色古怪道：“对了，你的小熟人纳兰嫣然有事来星陨阁找你了。”听得这个名字，萧炎眉头一皱，以嫣然的性子，应该是云云有事了才会来找他。不久，萧炎便来到会客厅。当嫣然再次瞅见萧炎时，他不由掠过一抹紧张。这种紧张源于双方此刻的身份以及实力。自从天山血潭一别，他没想到萧炎竟在强者如云的中州闯下了赫赫威名。简单寒暄后，据嫣然交代，此次云云遇到大麻烦了。原来，自从云云与嫣然来到中州，他们便加入了只招女弟子的花宗。因为这个宗门比较低调，老师比较喜欢这里的氛围，他便挂了一个客卿长老的头衔。本以为可以安静地生活下去，可是第2年，云云在花宗后山的一处山洞内，发现了一个双腿瘫痪、脾气古怪的老婆婆。那婆婆一瞅见云云，就动手把她打了出去。不过云云却并未生气，反而给她送了2年饭。渐渐的，婆婆跟我们熟络了起来，她自称为花婆婆。不过很快，花婆婆便大限将至，在她临走前，她将毕生的斗气封印在云云体内，并且还给了老师一块玉牌，让她去当花宗的宗主。说到此处，纳兰嫣然一脸苦笑。他们不仅有这等奇遇，而且那花婆婆后来的表现明显是一名斗尊巅峰的超级强者。她毕生的斗气，即便以云云的天资，也要很长的时间才能吸收炼化。后来在把花婆婆安葬后，花宗现任代宗主花锦却突然找上门来，
他要云云交出玉牌，老师不想多事，便交了出去。可没过多久，花锦又找上门来，他这次要花婆婆封印在云云体内的毕生斗气。若是这东西被强取的话，那可能会危及老师的性命。不过好在花婆婆生前安排过什么，因此花宗内不少长老都站在了老师这边。迫于压力，那花锦只得与老师定下比试的赌约，输了便要交出那封印的斗气。本来比试也算公平，但花宗却有种奇怪的规定，那便是男女伴侣可以同时迎敌。那花锦是4星斗尊，云云只有1星斗尊，而花锦的伴侣妖花邪君却达到恐怖的6星斗尊。闻言，萧炎眉头一皱，一名4星斗尊与6星斗尊联手打一个1星斗尊，这不是太欺负人了吗？而后，嫣然表示比试还有半个月进行，而他此次也是背着云云来找萧炎帮忙。雨落，萧炎就有股莫名的心痛，以云云的倔强，就算真遇见解决不了的麻烦，也不会主动来找他。在萧炎沉吟间，药老的声音缓缓传来：“想去便去吧，以你如今的实力，收拾那花锦倒并不难。”只是那妖花邪君或许会略微棘手。见得药老出现，嫣然顿时有些拘束，毕竟药老的事迹早已在中州传开，而在这等半圣面前，嫣然实在太过渺小。看了一眼纳兰嫣然，药老暗叹一声：“哎，没想到那花玉老太婆也到了大限，当初她可比我成名要早，我与她也有过几面之缘。说起来，她也是那一代中精彩绝艳之辈。不过那老婆子为人傲气，纵横一生也没收过什么弟子，云云能得到她的传承，也是一桩莫大机缘。”闻言，萧炎一愣，旋即他便明白嫣然口中的花婆婆应该就是药老所说的花玉老太婆。之后，药老递给萧炎一份空间玉简，若在花宗遇到危难，便可捏碎，药老便可撕裂空间，瞬间抵达。而且，药老当初对花宗内的一些老家伙有恩，想必他们看在药老份上，也不敢为难萧炎。此次，萧炎只带上了青林前往花宗，毕竟青林体内有远古天蛇的灵魂，一旦召出6星斗尊，他都能匹敌。至于小医仙、天火尊者，他们则留下。这段时间，药老还需帮他们提升修为，